个体验怎么样？很好啊，没有什么难题啊。这次是通过什么样的途径过来？是59国免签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啊，对，免签。好，这次那有什么计划吗？没有。你们是说走就走的旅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免签啊，因为免签我就想试一下，啊、就来一下海南。入关是 OK 啊，因为之前我知道有签证是蛮麻烦一下的，对每一个人来讲，现在你开放了哦，应该是很多马来西亚人会过来中国哦。换签，我们提前就做好这种前后的应对的预案啊，就包括就说我们站里面就提前把这个人员部署到位，把机关的警力补充到基层来，就是为保障好口岸一线前后的个顺畅通关，让旅客更快速的、更顺畅的回到家乡跟家人团聚。